正常发挥频道会员召集令，四种频道会员壮大我们监督的力量，欢迎您召集亲朋好友加入，让正常发挥的声音不会被消失。我们先来看哦，现在纽澳彼此之间是不是反而出现了分歧？所以这个所谓的五眼到底剩几眼呢？纽西兰还能算一眼吗？还是五眼要改成叫四眼了呢？我们现在看哦，澳洲想破冰，要中国先道歉。纽西兰说哦，哎，别闹了，兄弟啊，别让预言成真啊！什么预言呢？我们来看哈，纽澳的澳洲的部分现在立场很明确，好，嘴巴上说我要跟你好好交往，但实际上却说你的四个清单，对不起，我没有打算要接受，我们只服从自己的国家利益。好啦，这纽西兰的总理就提到，他说哈，不要让各种预测真的变成印太地区必然的结局，哎。太平洋岛国也不应该被迫选边站，我们不应该孤立中国，要靠对话降温。好，这是纽西兰的这个外长，他也说哈，纽西兰长期坚持一个中国的政策，也觉得中国尊重纽西兰奉行的独立外交政策。好，这是纽西兰向来的立场。那澳洲也很鲜明，反正我就是跟美国一样玩两手的手段，但我昨天就说了。美国有本事玩，你澳洲真没本事。继续往下看，澳洲要赚人民币，又想跟美国对抗，而纽西兰人家可是赚的心安理得。好，澳洲的部分哈，现在这个国防部长访美说要深化澳美的合作，还说哈要寻求对抗中国，同时美国的 B2 轰炸机也再次部署在澳洲。行，你要在嘴巴上讨便宜。你想在军事上跟着美国来对抗我，那对不起，那我就在关税上面好好的处理你，我就在龙虾上面好好的处理你。哎，听说本地人都快吃吐了，那不然你拿来台湾好了，送给台湾好了，台湾人很爱吃啊，好，台湾很爱吃啊。那除了红酒，除了龙虾，当然就是木材相关产业。拜托，我现在要破产了，你看看澳洲就是这样，好。你弄人家，人家不跟你买，你要破产还要中国赔偿，叫中国赔钱。你看看澳洲就是这样子的国家。好，你看澳学者说你不买澳，中国不买木材，我们输了。但纽西兰不一样啊，拍谁哈？纽西兰中国哦，现在升级他们自由贸易协定，将在四月生效。这是2008年四月签的，到2022年今年的二月，他们变成了升级版，包含。林业啦、纸业啦、服务业，还有电子商务、政府采购、环境等等的章节。好，然后在去年呢，从这个中国货物出口就增长了20%，从中国的货物进口增长了将近30%。现在你不买澳洲的红酒，我就买纽西兰的红酒。中国还超过美国，变成纽西兰最大的牛肉进口国。你看看，我不跟澳洲买木头，我跟纽西兰买也可以呀。哦，所以各位在纽西兰、在澳洲这样子的做法，到底谁是比较聪明，而且真的是为了国家利益的？我想答案应该还蛮明显的。好，所以当澳洲、纽西兰已经没有办法站在同一个阵线上，我才会说五眼联盟现在剩几只眼睛。好，那讲到澳洲、纽西兰，你不能不提到了，当然就是在南太岛国。我们来看哈，现在有这个叫做太平洋。哎，什么？太平洋岛国论坛是吧？啊，对，岛国论坛哈，他这你们到底在做啥东西啊？连这个会谈的名字你们都不懂得要放出来吗？啊，好，在7月12日到7月16日哦，是在斐济召开，好，包含相关很多的这个内容，好，然后18个会员国，10个观察员，好，还有19个对话伙伴。包含美国跟中国，不过这次很特别哈，他们拒绝了所有的对话伙伴，美国跟中国你都不能来现场，你只能用视讯参加。好，这某种程度是不是也表现出了南太岛国对于中美的这个态度？我没有要靠向中国，但我也没有一定要跟美国站在一起，所以都别来。好，我们自己谈我们自己的事情。不过当中有个国家很有意思，叫吉里巴斯，哎，我去过。好，吉里巴斯就在这个论坛开幕前夕突然间退群了，他不跟这些太平洋岛国在一起了，为什么呢？有人就说哈，是不是中国搞鬼呢？是不是锁定中国呢？是不是中国在太平洋里头
搞事儿，才让吉里巴斯决定要退出呢？好，那当然啦，中国外交部说了，我要告诉你的是，相关的报道并没有任何的事实根据，所以中国并没有介入太平洋岛国的论坛里头，也没有要吉里巴斯退群。不过说到吉里巴斯，我们来看看中国在吉里巴斯相关的投资。好，除了一带一路之外，还包含呢帮吉里巴斯盖军机跑道，而且距离夏威夷只有3000公里。然后中国还看上吉里巴斯的这个废机场，说刚好可以监控美国太平洋舰队等等等等等。当中国在南太的势力持续增长，美国也紧张，这一次又派出了他们的贺锦丽呀，各位在这儿。那至于贺锦丽要给钱要干嘛，这我没有打算特别跟你讲。但我想告诉你的是，贺锦丽真的很懒啊，就跟亮哥说的一样，小马可斯的就职，贺锦丽太懒了，所以她没有去参加，叫她老公去。现在南太这么重要的事情，你要去撒钱，你人也不去，用视讯，这样副总统也真够衰了。兵哥简短补充一下，其实他要撒钱也大方一点啊，还是撒得不干不脆的。是啊，而且又是什么海上打击非法捕鱼啊，什么安全合作啊，那个到最后还是站在你美国利益观点的东西弄。帮美撒钱帮叫你帮美国做事。是啊，所以你觉得这些岛国会很有兴趣吗？而且人家这次态度也摆明的就是你们视讯就好，你不用来了。那什么时候可以来？当然是带大礼的时候就可以来。对，其实对，有可能啦。对啊，人家叫你不要来，不是你不去啊。所以我觉得美国要先搞清楚，其实对太平洋这些国家来讲，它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怎么样振兴它的观光？因为疫情受创的观光、渔业这些东西，其他的什么大国战略、什么军事，那个说真的跟他屁事啊。他们也没空管这些。吉里巴是一个110,000人的国家，你是要怎样啊？吉里巴斯，本人去过啊，真小哎。所以我真的觉得，你们把你自己大国的观点去投射在这种小岛屿国家，我就觉得完全搞错对象。所以他们也讲得很明啊，他说你们都没有把密克罗尼西亚群岛放在眼里。就这么简单啊，你不把我放在眼里，我为什么要把你放在眼里呢？但是你说五眼联盟哦，现在说少一眼不就变四眼田鸡了？说得好，四眼田鸡。那我会觉得纽西兰讲的很有道理，就是你不要让预言自证预言成真嘛。你不要自己，就是你每天说他会打我，他会打我，他会打我。然后你为了要证明这个预言是对的，所以你就冲过去给他打，就是挑衅他，让他来打我啊。那你就回来告诉他，你看吧，我就说他会打我。那请问一下，到底什么意思？真有道理，真有道理。那对纽西兰来讲，第一个，纽西兰跟澳洲本质上就不一样。澳洲是大国，澳洲自己认为自己是大国，对，是南半球大国，是那个南太平洋的大国。他认为他必须要有一定的地位。纽西兰不需要。纽西兰没想跟人家争霸，对，也没想干嘛。对，我只是想卖东西，只是想赚点工，想赚点钱，对，赚点钱，守住国家利益，这样就好了。是啊，那他何必去搞这个东西？没有利益嘛。而且你澳洲已经演给他看呢、啊，就是你跟中国要对抗之后，你的经济就遭受损失啊，很惨啊。对啊，那中国跟纽西兰之间是有签 FTA 的、啊而且今年又升级了，所以对他来讲，我明明有大把做生意的机会，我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去跟你们跑货这些东西？是啊。而且我根本觉得当初五眼联盟哦找纽西兰白就是凑数用，因为那唯一的理由就是他也是 Anglo-Saxon 人嘛，不然的话纽西兰军力也不强，然后他在那边，请问一下他的监视器有吗？他也没什么野心，对啊，也从来没想搞什么跟你们搞东搞西，对，没错，就是所以改一下，好，像兵哥说的四眼田鸡可以，所以我觉得纽西兰会做这样的一个决策，就是说啊，大家以和为贵，我们做生意就好，我觉得非常正常，反而是澳洲，其实我觉得他已经在退了，只是嘴巴上讲得很硬而已。他现在就是标准在玩两面手法，就是我对你中国也讲好话，对你美国也讲好话，我表面上跟你站在一起，可是他的国防部长要讲说，我们需要是高科技武器，但不有些高科技武器是比潜舰还重要的。所以他潜舰不见得会买那么多，甚至不见得会买。因为维持核动力潜舰是非常非常昂贵的一件事情。是啊。而且买得起很难养啊。核动力潜舰一旦进来之后，以后纽澳之间的合作还要不要继续？因为纽西兰是完全反核的。对。所以对澳洲来讲，潜舰未必是最佳选项。所以我觉得局势其实已经慢慢比较明朗化了。就是你美国用传统那一套在这些地方已经行不太通了。美国如果没有改弦易辙，那我觉得美国会在这边招致到严重的失败。
睡眠问题的话，可以来试试看我们旺旺推出的这个梦梦水，睡前三十分钟喝上一包，就可以让大家清爽无负担。告诉大家在哪里购买，这个地方有我们 QR code， 扫描一下就可以到快点购网站上头来购买。这里呢有我的推荐代码 CTI321， 要请大家多多支持。